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，感谢大家的订阅点赞，每天为您分享真实的故事。我是一名漂亮的寂寞妈妈，家里的洗衣机坏了，维修工上门时，我却意外卡在了洗衣机里，趴在洗衣机里出不来，让我简直要崩溃了。这事要从早上说起。我叫丁薇，正处在产后哺乳期，也许是我有保持健身的缘故，产后身材不仅没有走样，反而更加火辣，完美的曲线透着一股成熟，连老公都夸我太有女人味了。周一早上，我一边用洗衣服，一边跟着电视做健身操，突然洗衣机发生了故障，还有些剧烈的嘈杂声。老公不在家，我只好自己想办法。我把水排掉，取出洗了一半的衣服，仔仔细细的重新启动，但洗衣机还是不能转动。没有办法，我在网上找了个修理工，距离很近，他大概10分钟就来了。请问是您需要修理洗衣机吗？我打开门，门外站着的是一个健壮的男人，穿着黄色的工作服，看起来挺白净的，正好是我喜欢的类型。对，进来吧。我没想到修理工来得这么快，因此也没脱下瑜伽裤。一条粉色的瑜伽裤紧紧包裹着我的双腿，散发着迷人的味道。长期的锻炼让我蜜桃臀格外的挺，而且浑圆。修理工一进门就被我这副打扮给看呆了，在他的目光里，我非常得意，看来我的魅力可没有一丝丝的下降呢。洗衣机在卫生间，麻烦你帮我看一下怎么回事。捋了捋耳边的长发，露出了小巧的耳垂，我的声线一向软软糯糯的，很诱人。他听到我的声音以后，似乎眼神都变得有些异常了，把我浑身扫视了个遍，这才径直向卫生间走去。我能感觉到他的目光带着不怀好意，可我相信他也不敢把我怎么样。跟着他来到了卫生间，修理工就把随身的工具包放在地上，然后开始检修。他看了一会，可我发现他根本不仔细，而是时不时的向着我的双腿偷瞄。瑜伽裤非常有杀伤力，勾勒着我的纤细的双腿，没有一丝赘肉不说，还相当笔直，而且从他蹲着的角度来看，似乎还能从瑜伽裤上看到一些别的地方。我一直站在他身边监视他工作，就怕他糊弄我。师傅，麻烦你认真点好不好？看到我嘟着嘴巴提出了抗议，维修工这才收回了目光。太太，您真是太漂亮了，相信你的身材肯定是这个小区最美的女人。他对我一顿马屁，夸得我心里乐开了花儿。是吗？当然是真的呀，像你这么漂亮的女人一定很风骚吧？可能是看我好说话，顿时他的语言变得轻浮了不少，但这句话瞬间就惹恼了我。你胡说什么？信不信我投诉你？我的话颇为严厉，把他吓了一跳，赶紧干活。见到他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我这才要求他立刻将洗衣机修好。知道了。他有点愤愤不满的样子，3下5除2就把洗衣机修好了。您看看，没问题了吧？洗衣机通上电源，恢复如初。正当我对他的效率满意的时候，维修工却狮子大开口，麻烦您结一下账，350元。什么？350？有没有搞错？你只修了一下，什么都没换，就跟我要这么多钱？他脸上露出一抹报复式的笑意。没有办法，虽然你只是洗衣机扇叶卡住了，但公司规定就要这么多钱，讨价还价无果，我只好准备结账。你告诉我，到底哪里卡住了？我要看。修一次350，我得搞清楚，下次坏了我自己修。就是这儿。他指着里面的一个地方叫我看，洗衣机内黑洞洞的，我看不清楚。他又说，钻进去一下就看到了。信了他的鬼话，我立刻趴下身子，向里面钻了进去。这个姿势让我翘起了半个身子，紧紧的瑜伽裤顿时更紧了。我听到身后的他喉咙里咕嘟咕嘟的吞咽口水声，相信这修理工现在看的眼珠子都不会转了吧。哼，我看了一会，却没找到他说的地方，可是退出来的时候，猛然感觉头发上传来一阵痛觉，原来是我的长头发被洗衣机就绞住了。啊，救命！我头发卷在洗衣机里了，帮我！越挣扎，头上传来的疼痛就越剧烈。这个意外让我和维修工同时愣住了。啊，头发卷在里面了。
他的声音好像是想笑，但硬生生的憋住了，随后他的语气就变了，一副趾高气扬的语调。你在里面，我怎么帮你？你求我也帮不了你啊，这个维修工真是讨厌死了。我大声问道，你想想办法。太太，你这副语气可不行，求人就要有个求人的样子，我不高兴就帮不了你，真是气死我了，想不到我会被一个修理工威胁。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现在为了能出来，我只好态度变软了下来。求求你，师傅救我出来好不好？我真是被他搞到没有脾气了，变着花样嗲声嗲气的哀求。看在你说话这么好听的份上，那我就帮帮你吧。我感觉他又蹲在了我身边，取出螺丝刀，开始拆卸洗衣机的后面。天气很热，我穿着瑜伽裤和健身衣，洗衣机变得跟蒸笼似的。很快我就出了一身汗，汗水淋湿了我的后背，连前胸都是。好难受呀，热死我了。我极其为难的撅着臀部，轻轻的摇晃着身体，闷热让我忘了身边还有个男人。不住的摇摆之下，忽然我听到了修理工再度出现了吞咽口水的声音，甚至还有一道目光紧紧的注视在我的身后，被他盯紧的地方传来一丝火辣辣的感觉。你摸我。就当我轻轻晃动的时候，猛然察觉到那个修理工似乎正在用手偷偷的摸我身体，他的手放在了我的腰间，然后顺着臀线一路向下滑去。那糙糙的大手上传来一阵炙热，让我更加难受的晃动了起来。我没有摸你啊，你搞错了吧？他死活不肯承认。你就是摸我了，我感觉到了。我据理力争，他装作挺生气的，你这人怎么回事？谁稀罕摸你了？你以为就你长了个腚啊？这粗俗的话顿时让我脸上一红，可一下课我却心里发慌了起来。你干什么？我突然感觉他在拉我的瑜伽裤，大手按在边缘，只要稍稍用力就会把我的瑜伽裤给扯走。咕嘟咕嘟，他吞咽口水的声音开始加剧。奇怪，你的瑜伽裤怎么湿了？出这么多汗，我给你擦一擦吧。说完话，他便明目张胆的真的开始用手来摸我。现在我一点反抗能力都没有，他的大手顺着我的臀线从上而下，又痒又难受。我为了摆脱他，只好摇的幅度更大了。别碰我，你个死修理工！我在洗衣机里咬牙切齿，可惜无论怎么臭骂他，也只能无济于事。擦一擦吧，多难受！他笑着，愈发的过分了起来。那双大手不老实死了。很快我竟然被他害得喘气都开始不稳了。你这个人怎么这样，坏死了！燥热爬满我的全身，可是很快我就意识到，这样下去他会不会更过分呢？我心里知道，我的身材对他肯定是一种诱惑。果然，我没阻止他，这让维修工胆子肥了不少。他开始尝试把瑜伽裤拽下来，如果真的被他脱掉了瑜伽裤，后果可想而知。不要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我扯着声音喊了起来，但我人在洗衣机内，再大的声音也传不出去。正当我快要绝望的时候，修理工的手机却响了起来。该死，电话跟催命似的，修理工不得不去接。我长吁了一口气，以为是有别的客户催单，他或许会离开的时候，但他们电话的内容却叫我险些眼前一黑。老黄，你也在这附近？哈哈哈！告诉你一个有趣的事情，有个女人卡进洗衣机里了。什么？啥人这么笨会把自己卡进洗衣机？那女的好看吗？因为开着外放，我听得清清楚楚。我们家那个修理工这下更激动了。好看，我他妈修了这么多年的洗衣机，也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女人，就跟选美小姐差不多。我告诉你，她的臀可真美，卡在洗衣机里摇摇晃晃的，我都想那个啥了。污言秽语，真是下流死了。你不要乱说好不好？我喘着气，拼命想要退出来，但一用力，头发就拉扯得很疼，快要痛死我了。叹了口气，我只好继续瞧着臀，听他们品头论足的谈论我身材，真的有那么漂亮啊？高档小区里的女人肯定保养得好，可怜咱们这种人，连碰一下的机会都没有。忽然，我家维修工脱口而出，她老公不在家，现在只有我一个人。什么？被他称呼老黄的男人声音提高了几个分贝，
那还不是便宜随便占？快告诉我在哪里，我也要过去。A 栋4004，你来吧。搁下电话，修理工又转身走了回来。我在洗衣机里面，被他气肺都要炸了，现在他居然还要邀请别人过来参观。太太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一个人救不了你，等下我同事过来，一起帮你的忙。他的声音带着丝丝玩味，甚至还有些恶心的笑声。谁不知道他心里想着的是什么？你王八蛋，我都听见了，你快走开，否则我出去之后一定报警抓你。我也是气昏了头，口不择言，但这些话落在他耳中，却让他声音变得狰狞了不少。你最好放聪明点，现在只有你一个人在家，我可不敢保证你会不会闷死在里面。他的话带着浓浓的威胁，又用手放在我的腰上不断下滑，最后重重的拍打了我2下。这一刻我明白自己犯了一个错误，我惹怒他之后，不知道他会怎么害我，会不会打开洗衣机杀了我。巨大的恐惧感让我浑身发抖个不停。我家里有钱，我把钱都给你，你快把我弄出来走吧。我呜咽着，他却假装没听见。门外响起了敲门的声音，修理工立刻出去开门。那女人在哪里？另外一个陌生的男人在说话。卫生间里，快跟我去看看吧，那姿势真诱人。2人飞快地跑进了卫生间里，我偷偷地转动了一下脸，发现在我身后出现了2双男人穿的大皮鞋。虽然看不见他们的脸，但那些如针扎一眼的目光还是被我感受到了。他们应该是在看我的臀。哟呵，这么巧啊！老黄忍不住喊了起来，不过他马上就冷静了下来，因为他也不傻。虽然我确实被卡在洗衣机里，但那也不是他们欺负我的理由。一旦让我出去，他们就得进警察局。现在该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。老黄，你主意多，想想怎么才能……嘿，你知道的。那老黄听后，便在修理工的耳边窃窃私语了起来，肯定没出什么好主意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老黄跪在我身边，开始跟我说出了他们的想法。美女，我们要把洗衣机搬开一点，这样才能把机盖打开，你要配合哦。好，我配合你们。听到他们准备把机盖打开救我，我又燃起了希望。搬吧。也不知道是谁开始用力挪动洗衣机，我连忙配合着向后爬。高高翘起的地方狠狠地碰在了另外一个男人的身上，我明显感觉有点不对劲。那男人立即抱住了我的腰。哎呀，你怎么往我身上推呢？他们搬洗衣机应该站在我的侧面，谁知道他站在我身后。家里地方小，难免碰一下，别介意哈。那正在推洗衣机的老黄劝我。那好，你出来吧。我知道他是故意的，但我也只能忍着怒气假装不介意。你卡着我了，我出不来。他用力的在我身上蹭了几下，好像是要挤出去，但那个姿势懂的人都懂。我被他羞得快要哭了。这个时候他却站着不动了，他跟老黄说道，你再搬一搬，我出不去了，几下就搞完了，你和美女都坚持一下。老黄似乎在工作，还叫我们坚持一下。身后的修理工抓住了机会，时不时的乱起，我听他的声音简直恶心死了。还好隔着瑜伽裤，否则我真的不敢想象。大概修了7、8分钟，身后的修理工便抖了抖。老黄见状马上说，不行，打不开，螺丝锈住了，先把洗衣机搬回去再想想办法吧。好，修理工捉住我的细腰说，你再配合一下，我们从侧面想想办法。话落，2人又开始搬动洗衣机了。喂，你不要总是站在我身后好不好？我抗拒，但没人听我的。很快我跟着他们往前爬，洗衣机回到了原位置。老黄问我，美女，你家有水没有？我干了这么半天活，渴死了。这个要求并不算过分，况且我还打算指望他们俩救我出来。客厅的饮水机里有一次性纸杯。好，老黄嘿嘿怪笑了2声，又对修理工说道，你先把侧面的机盖打开，我去接杯水。没问题。我趴在洗衣机里，总感觉他们说话都在怪笑，也不知道有什么阴谋。可我现在只求老天保佑，让他们赶紧把我弄出来，然后离开这里。等老黄走了以后，我便问修理工，师傅，到底还有多久才能把我放出来呀？快了吧？他也不说实话，就会敷衍我。我的心一片拔凉。
现在我只能和他们斗智斗勇了。正在思考怎么劝说他们放过我的时候，老黄却回来了。给你一杯水，喝点吧。我真的快坚持不住了，在洗衣机里，那种感觉时刻都让我想昏厥。突然，我感到一丝清凉从我臀上袭来，很快便蔓延开来。哗啦一声，有一片水全淋在了我的瑜伽裤上，恐怕是一大杯水全浇到我身上了吧。啊，受不了这个刺激，我大叫出了声音。哎呀，对不起美女，刚才不小心递水的时候洒了，我给你擦一下。这老黄实在可恶，他居然把水统统浇在了我身上，而且根本不顾我反对，立刻在我身上乱擦。一开始我感觉他是用手擦的，可很快就不一样了。老黄说是拿毛巾擦的，但我回头看，却发现他站在我身后的双脚竟然在使劲的踩着地面。X 高兴的时候还会脚后跟离开地面呢，洒了不少水啊。老黄开心的对维修工说。我趴在洗衣机里前后晃动，一连串的声音从我口中传了出来。谁知道他是用什么擦的？我脸变得嫣红。黄大哥，够了吧，你别擦了，不要了，我拼命的求他。过了好半天，这老黄才停了下来，而此时我已经知道他似乎是满足了，现在总能放我出来了吧。我强忍着泪水，其实我知道他们不满意肯定不放我出来的，但或许现在可以了。果然，老黄跟修理工又开始讨论了起来。差不多得了，他在里面挺长时间了吧？别闷死了。这个老黄好像胆子并不是太大，可修理工却不以为然，再待一会也没事，别管他，算了，这样真的会出事情的。老黄的意思，得了好处就快点走吧。修理工一点都不情愿，老黄就这么算了。这样的女人咱俩一辈子都碰不到啊，那你还想怎么样？说什么我也要来一下。完了，我心都沉到了谷底。师傅，你们现在走吧，我家保险柜的密码告诉你们，里面有钱，还有我的首饰，就当支付维修费了，这是我自愿的。我生怕修理工野蛮粗暴，短短的一会功夫，我发现这个人有点心狠手辣。现在我只能希望老黄善心大发，事情就此为止。听到我的声音，老黄便蹲在我身边。美女啊，我们刚才可都是在工作，碰到你也是因为空间太狭窄，你不会以为我们占你便宜吧？不会，那怎么会？我连忙附和着说道。好，那我们就走了，维修费不用给了，因为我们也没把你救出来。老黄这个人倒也知道分寸，现在离开或许对他们没什么危险，咱们走吧。那他咋办？维修工的一句话提醒了我。是啊，我还卡在里面呢，他们走了谁来救我？等我老公晚上回来，说不好我就闷死了。老黄气呼呼地说，你傻啊，给他一把剪子，让他自己把头发剪了不就行了吗？听到老黄的话，我真是气自己蠢到了极点，这么简单的办法也没想明白。好吧，对，门口的柜子里有剪刀，维修工也只好去柜子里翻剪刀去了。过了一小会，老黄去外面了，而维修工拿着剪刀却走了进来。他趴在我身边，给你剪刀，你自己剪头发吧，我们走了。谢谢你们。这种情况下我只能说好话。他便开始伸手给我递剪刀。洗衣机的入口极其狭窄，他一只手伸进来有点费事，而我去拿也很不方便，一来二去的好几次他都故意把手放在了我胸口的位置。我正在哺乳期，要比平时还饱满，那手被剐蹭的感觉没一会就让他起了歹心。我不行了，真他妈白痴啊，就这样走了，那还是个男人。巨大的刺激之下，维修工彻底露出了禽兽的一面，他一把将剪刀拿了出去，开始疯狂的抱住我，还丝毫不顾及的要把我裤子扯下来。你干啥啊？救命啊！老黄听到了声音，也是心里一惊。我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，这个修理工作是根本不考虑后果。兄弟，你听我说，别这样，你真这样了那就是犯罪，到时候咱们俩都得被抓。老黄从后面抱住了修理工，想要把他带走，可这个修理工已经发狂了，使劲把老黄给按在了墙上。老黄，别说兄弟不够意思，你到底做不做？不做你滚出去，别打扰老子。你，老黄也被修理工扭曲的脸给吓坏了，
一时之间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不要啊！我在心里不停地嘶喊，脑子疯狂地转动。趁着他们俩起内讧的时候，我不停地拽自己头发，虽然卷进去不少，但头发还是又细又长的。我只要把卷住的头发从中间都拽断，也是可以出来的。没几下，我就把头发拽断了一大半。外面修理工喘着粗气，越来越浓，他已经把老黄赶了出去，准备享受今天的美食了。太太，我那兄弟不懂事，放着这么漂亮的妞还要走，那不是暴殄天物吗？哈哈，我相信您在这之后也不会说出吧，否则你丈夫知道了，肯定要伤心的。一提到我老公，我就伤心的在洗衣机里哭了。呜呜呜！正当我放弃抵抗的时候，门外却传来了开锁的声音。老婆，我手机忘家里了，你快帮我找一找。听到老公回来的声音，我激动死了。老公，救命啊！我用最大的力气喊了起来，而修理工也在这一刻拔腿就跑。外面我听到老公惨叫了一声，瞬息间屋内变得鸦雀无声。老公，我拽断了头发逃了出来，走到门口一看，我老公却躺在了血泊之中。喂，120，快来！老公被疯狂的修理工用剪刀刺了几下，所幸没有生命危险，而那修理工和老黄也在短短的2个小时内就落网了。他们俩被判了非法入室和伤人罪，应该会在监狱里蹲很久。从此以后，我再也不敢轻易的叫上门维修了，每次都要等老公在家的时候才修东西，因为安全第一。